天空中虽然下着雨，马兰圣修养护中心的学员们依然认真的努力在表演。周末年中，圣修养护中心都会举办爱心义卖活动，为的是帮助经济能力薄弱的住民。圣修养护中心举办一年一度的义卖爱心活动，这一次的主题是爱的路上有你真好。感谢社会各界人士历年来对我们的爱护跟支持。而这次更将学员们整年的学习成果发表展出。那么今年我们有一个特色，就是还有我们著名的这个教学成果展示。我们是希望说，在过去这一年当中，我们的学员他们所学到的东西，把他自己的成品展现在社会人士的面前。一方面是让他们发挥他们的潜能，也让他们也有自信，实现自我成长。义卖的商品可说是包罗万象，服饰、包包、二手书籍、手工艺品，应有尽有。活动一直到20号结束，欢迎民众前往共襄盛举做爱心。中央新闻陈进雄，台中市的采访报道。